我是廖小军，欢迎锁定今天1月12号，在星期二晚上7点55分为你播出《新台湾加油》。相信所有的观众朋友，从昨天晚上到今天都留意到，这是在北部的这一家医院，因为传出医师已经确诊得了 COVID-19， 那么这是首例的医师在台湾染疫的一个个案。漏液框内的院内有多达464人，一采都是阴性的。不过也同时有39名的医护人员都在进行隔离当中。刚刚在下午2点钟，这是省委行政院疫情指挥中心的总指挥官陈时中他举行记者会。目前为止，在北部这家医院不打算封院。不过我们也透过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所召开的记者会所公布了，这是 COVID-19 的确诊病例里头呢，我们看今天增加的2例，这2例当中呢，包括的是本国籍30多岁的男性，他是一名医师，是案838；另外呢是医师的护理师的女友，她是20多岁，也是本国籍的女性啊，她是案839。那么案839是因为案838，她是在北部的这一家医院的医师曾经照顾武汉肺炎的个案。在1月8号起呢，陆陆续续有出现了咳嗽，包括发烧。1月10号呢，就医采检，就在2天前就医采检之后呢，昨天验出他是阳性，在今天已经是确诊。好，当北部的医院出现这个状况时，包括了像在附近里头，像是有台茂封管了，包括桃园出现 IKEA， 包括大江，全部都进行紧急消毒当中。院内做出什么紧急处置？而台湾所面临的状况又是什么？来邀请这几位来宾。首先，第一位介绍是中山附属医院的主治医师林静怡林医师来到我们现场。来，林医师晚安。小军姐晚安，大家晚安。好，我们稍后也要连线到高雄，在我们现场加入我们讨论，包括台湾智库的执行委员赖一中老师。大家好。除此之外，包括了前陆军少将于北辰。大家好。在我左手边，我们也要为你了解的是，不止在台湾，在中国，甚至包括在日本，我们周遭国家疫情都十分的严重。北京在呈现类封城的状况里头呢，事实上，除了北京之外呢，中风险地区还出现了非常多的紧急状况。两岸政策协会研究员张宇手老师，小军好，大家晚安。以及我们看到在北部这家医院所做的紧急处置里头，让我们想到在去年在台湾防疫的1整年的关键当中，我们也曾经北部有另外一家医院也爆发有院内的感染，当时是在哪里？这一次是在负压隔离病房，上次好像是在急诊室。民进党的新北市议员何博文带来他的观点。来，博文晚安。大家好，大家好。好，欢迎，这是民进党籍立法人范云。小军好，大家晚安。好，马上连线到高雄，给国会观察基金会导师杨立明老师来看整个事情的最新发展。当然，美国的最新状况到底处在什么样的情形？为什么 FBI 提出的警告，在政权交接之前似乎还会有暴动？而且这一回的暴动锁定的是美国各大行政机关。我们稍后连线到美国华盛顿州，因为现在这个地方据说有15000名的国民兵在进驻。美国处在什么状况呢？前美国国会竞选团队的顾问呢，苏斯瑞 Peter 带来他的独家观点。来，首先来看，这是陈时中今天的记者会，首度证实台湾的确已经出现了有医护染疫的情形。强力的本土的案例哈，那一位是医师哈，一位是这医师，那因为大家进去我们的隔离的病房隔离负压病房替原来 COVID-19 确诊者在医疗中的确诊者那因为状况比较严重，所以进去插管曾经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然后在1月8号从回顾起来，他觉得有一点点的症状。那到1月10号觉得身体不舒服，所以就报告医院，然后采检确诊。那是838那839是护理师是护理师。那不过呢，他们基本上在判定上应该不是在工作上面的染疫应该是他们算是密切的接触者他是他的女朋友所以在这里面大概是在社区，这里面有2个案例，一个是在医院的一个医院感染，那一个是在社区的感染。那为了因应这样的一个情况，我们大概从昨天下午开始就紧急发动了所有的疫调跟所有的医院里面必要的一些处置。那医院里面的处置，大概大家比较关心的也是我们大家
最关心的就相关的接触者或是服务的病房，我们大概做了哪一些的事情哈。那我们先跟大家报告，就是在这里面哈，我们大概初步来看哈，这个病例在医院里面并没有造成院内里面有这样的感染扩大的情形哈。那我们匡列了非常多的人到从昨天的应该是晚上有第一批出来，那晚上11点再出来一批。那然后11点晚上的半夜整个从半夜11点，我们召回所有这些相关可能接触的人，那跟大夜班的服务的人，那整体的做了一些裁剪，那分批在今天早上7点半，那在早上大概10点多9点半，然后另外一批是刚刚之所以拖了一点时间，是因为今天早上又匡列了22个人，原来是匡列442，匡列了442人，那今天早上又在匡列了22人，那所以我们刚才是在等这样的一个结果出来，那也算是不幸中的大幸我们在里面裁剪了464人，总共裁剪了464人，那全部都是阴性。来，我请教李医师，真的是非常遗憾在北部的这一家医院，因为长期它是一个 COVID-19 收治病患的一个专责医院，那么离我们的国境桃园国际机场非常近，长期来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我们都知道医护人员他们在战场第一线都是承担极高的风险，那么相当遗憾因为在处理在插管的过程中发生有医师感染，这个情势目前控制住了吗？我现在认为应该是控制住了。我常常提醒大家如果知道来源的就不用害怕。所以简单先讲，民众在这件事情上，民众需要知道什么，需要特别做什么事情吗？不用。也就是民众，如果你要照常就医，你有疾病需要就医，你还是把口罩戴好，你正常就医。当然，因为这家医院它目前会有一些医疗人员必须隔离，所以人力上会受到一点影响，暂时不再收治病人。好，就暂时不再收，但是原来的病人并没有赶出去，原来正在治疗的也还在进行当中，所以对民众来讲不需要恐慌。那刚刚有提到，比方说有一些卖场在消毒等等，我必须说，其实卖场消毒大概就是给大家做一个表示，给大家看说我们有在处理了。可是民众根本不需要担心你是不是曾经去过这个卖场，因为这1年来我们都很清楚发现，这1年来你跟感染者曾经去过同一个卖场，你不会被他感染。我们目前发现没有这样的现象，所以民众不需要恐慌。那当然，我还是要说，这已经在医疗人员在去年这个时候疫情开始在认为可能有疫情的时候，因为记不记得去年是到年底的时候第1例嘛？去年在这个时候，医疗人员已经 stand by 了，大家已经知道中国有疫情，我们要很小心。所以在状况不明的情况之下，很紧张的、很谨慎的，到现在处理了1整年。你想想看，在台湾等于是800多个感染者，我们确诊了800多个嘛，可能是838个，对，可能是这个境外。这800多个感染者在台湾照顾的过程中，整整1年，我们现在发生了1例院内感染。我必须说，我们的医疗人员已经非常尽力、非常小心。我相信他们是照着标准作业流程去处理，只是你很难100%。但是800多例里面出现1个院内感染，这是少的。第二个事情就是说，必须讲，它不叫群聚感染，因为它是1例院内感染。另外一个不是院内感染，另外一个等于是同住或者是比较亲密接触的感染。那这样子的状况之下，这个疫情我认为是守住的。几个资讯再补充上去，就是说，现在所有医疗人员这边总共有464位他的同事啦，被照顾过的病人，他是负压隔离病房，然后这个感染的目前所知道是一个住院医师，也就是说，这个医师他接触的人是很明确的，都是住院病人。好，然后他不可能去接触到什么不明来历的急诊病人，或者是外面走来走去的病人，他遇到的就是很明确的病人，所以这些都已经被匡列。那464个目前一采都是阴性，另外呢有56个他们社区里面的人大家不用太担心，因为医疗人员的人生真的很无聊，我们就是下班回家睡觉而已，所以医疗人员能够接触的社区里面的人是少的。那这56个目前也是阴性的。也就是没有出现群聚感染，没有出现社区感染，而我们出现了1例的院内感染。那院内感染这个个案，我们现在看到他在1月8号出现有症状，然后他觉得不对劲，就跟医院通报了。所以我也要非常的就是说肯定这位医疗人员，你很辛苦的第一线照顾甚至必须插管的这个 COVID-19 的病人，然后你出现症状，你马上警觉，你让医院知道。
就做了检查，那现在整个程序来讲，我觉得都是照着标准程序在处理。那有些人会说，会不会封院？不会封院，为什么？因为在去年大概2月、3月的时候，第一次那时候也有一个院内感染嘛，刚刚小君姐讲到另外一个医院的院内感染。对，那一次事情发生完之后，就已经全部台湾有收治这样的病人或没有收治的医院，早就都把流程给定出来。如果疑似感染者走什么通道，没有感染者走什么通道，一般病人是什么通道，然后医疗人员不再像过去可能会有跨楼层支援的部分，医疗人员很明确你是哪一层楼，护理人员哪一层楼，大概就把这个东西给定了。也就是说，尽量在去年2、3月就已经明确的让医院里面的流程清楚，然后医疗人员减少一些没有必要的跨楼层之间的照护。好，那当然你说过了1年，是不是现在稍微有比较放松？可能有，因为我们国内没有发生社区感染疫情，但是像这样的专责医院，它整个标准流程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好，所以当然还要再补充，就是说要很感谢台湾的这个检验师的能量。昨天这个消息出来之后，昨天漏夜是400多个全部验完，对，好，所以检验师在整个过程里面，可能大家很少提到。那在国内也常常会有一些人说要普筛，你普筛之后，你会筛走我们这种遇到紧急状况需要检查的这个能量，所以节省的使用这个能量，但是我们需要的时候，我们的动能可以出来，这是很重要的事情。是，在昨天到今天呢，那我们今天看到这一家医院呢，到底比如说在进行危机处理的过程当中是封的。1层楼、2层楼，包括了有一些病患，说他们其实早上还是正常去看诊啦，那么去拿药啊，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目前医院的处理情形是怎么样？来，林医师帮我们做补充。我们先听听看 CDC 在刚刚记者会怎么说。在暂时里面初步先决定，在医院现在是在住院的部分，只出不进。在住院部分只出不进。那早上也把急诊室滞留在急诊室相关的病人转诊到其他的医院。因为这医院里面本身在护理人员我们也匡列了医护人员应该是说相关的工作人员我们也匡列了39人，那有26个人到我们的集中检疫所集中检疫，那13个人在这个居家检疫。那因为这样的一个暂时的一个短时间的人力的短缺，所以我们让医院的负荷尽量能够减低，希望能够把这个医院的清消消毒再把它做完全。那目前做就是把相关这些医师跟护理人员的足迹或在医院内的足迹，就是有照顾过的病人或者是有待过的这些相关的 station。不管是在 ICU 的也好，或者就在我们的一般的在病室里面的，全部都清空，那移到我们相关的隔离的病房，那全部先以这个确诊者这样的一个防护的措施来处理这些相关有接触到的病人。那至于在探病我们现在就先原则上禁止探病，除非有紧急的情况，有院方视情况来决定，但原则上是禁止探病。那陪病者以1人为限，那维持原来的10人制。那在整个这样的里面，当然后续我们还有需要在社区部分还要再处理。社区的部分，我们的疫调也陆续在进行，那也匡列了一些的隔离者。那还有那个一些自主健康管理那陆续因为2位的足迹部分跟接触者的部分我们大概下午应该能够做得比较完全那因为也要那些人也是需要经过裁剪。好，这是北部这一家长期是 COVID-19 专责医院在第一时间所做的这种分仓的一个分流的一个管理啊。那么因应就是这2例哦，其中那么就是一个本土案例，这名医师呢，由于跟他同住接触者呢，他的女朋友本身是一个护理师，所以我们看到838这个北部的这家医院的医师，当他照顾这个病患出现了有咳嗽、发烧症状时，他在昨天验出阳性之后，今天确诊，把他的足迹立刻公布
布了有大江购物中心、好星巴克国际门市，包括了振宇五金行、桃园国际店。1月8号跟1月9号，至于他已经他的女朋友也确诊了，女朋友呢，这个是北部的某家医院的护理师，但是不知道到底是不是同一家医院，是同一家医院吗？林医师，你所了解的？我觉得没有必要知道是不是同一家医院，你觉得不是关键，是不是？这不是关键 ，OK， 因为本来每一个医疗人员你在工作的时候就是要做适当防护，那所有医疗人员周边你有任何症状，医院这边就会进行采检，所以现在就是他们所有跟他们有相关的医院接触者464个都匡列了，那其他人就不用太紧张。是，他的女朋友也跟他出现有类似的症状，通通都是咳嗽跟发烧。好，来确诊之后呢，全部464，就林医师所讲的，已经都是确定是阴性了。其实有一个观念，刚刚林医师有特别提到。这些他的足迹公布之后，民众事实上会有所顾虑，甚至会有所恐惧。可刚刚林医师特别提到，不代表他去过的足迹，你去过之后一定会感染。事实上，某种近身的接触应该是15分钟以上。这个专业的部分，林医师可以帮我们做说明一下吗？好，我想过去整整年，我们所有的感染个案几乎很明确，你都是要跟感染者有比较超过15分钟以上，没有戴口罩，而且比较近距离的接触。所以你说我到卖场去，我去餐厅吃饭，甚至你到医院去，我们都认为你只要适当防护，你被感染的几率是很低的。那医院这边，我们为什么要强调大家不要，就是说不要这个时候去恐慌？因为现在是秋冬，尤其最近是很冷，最近很冷，所以心血管疾病的病人本来最近就是高风险。那我们会很担心说，如果有些病人因为害怕就医，结果他错失了本来应该要就医这件事情，我认为也不是好事。那为什么在医疗这边，今天现在有宣布说，尽量只能给一个人陪病，然后不要探病。事实上，一个人陪病跟不要探病是本来就应该这么做，不是因为这个医院有所谓疫情才这么处理哦。我们本来就不希望大家闲没事到医院去。那这家医院目前是说只出不进，是因为很多的医疗人员目前正在隔离，我们希望他们隔离14天，确定他们都没有感染，把我这个部分确诊安全了之后，才会回到医疗的领域里面。所以暂时它的所谓服务量能会降低，而这些医院才暂时没有办法收治病人。那昨天晚上已经有一些谣言包含说有一些人谣传说是关岛来的如果关岛来。第一个关岛，他们那个岛已经关很久了，所以那个岛其实他们在这些离岛呢，事实上是他们基本上国内是没有病患的。那所以不要去谣传这个事情。第二个事情，昨天有人谣传说是急诊那也不是急诊，说是急诊室，不是急诊室。所以，但是我觉得还不错的是，昨天消息出来之后，大家都非常谨慎，并没有到处乱传。也就是说，我觉得经过了1年，大家对于指挥中心是信任的，大家都认为指挥中心记者会之后，大家就知道要下一步是什么，而不需要自己。独自乱揣测。那医院这边它有它的标准流程，其实有一些像从国外回来的一些台湾人，他可能出现有症状，他都有进到医院去做过采检等等，每一个经历过这个程序的人都知道非常严谨。好，所以简单来讲就是不需要恐慌。如果真的本来就有医疗上面的需求，那医院也没有通知你不要来的话，你就照常就医。如果没有必要，那就不要跑到医院去，不要去看热闹。但是也没有必要特别去揣测哪个医院，因为必须这样讲，医院从我刚刚说了，从去年2月、3月就已经做好准备，每一个医院你都要把每一个分层，还有每一个感染的途径，所谓的可能感染途径，或者是可能感染者走的路径，跟一般民众走的路径，我们都分得非常清楚。那也看看从去年到现在，即使在有感染者的状况之下，所有医院它收治的程序也非常明确。那国内目前没有社区感染，所以我们只要把这些所谓境外进来确诊的个案都非常好的隔离，而我们一直强调，请大家你隔离14天之后，自主健康管理7天，如果没有必要进医院，你也不要去，这样我相信整个社区是安全的。是国内的首例的医师被感染之后，刚刚特别提到许多的假消息一度传出，说北部的这家医院是急诊室。你想想看，如果是急诊室的医师被感染，代际大条了，因为急诊室的病患他不是 COVID-19， 那为什么怎么会有急诊室？如果这个谣言是急诊室的话，你想想看，那是本土案例吗？就是我们社区里头应该有本土案例那这个代际大条，事实上这是一个谣传，根本不是急诊室，而是负压隔离病房。而在桃园这一家专责 COVID-19 的病患的负压隔离病房呢，我们知道负压隔离病房，它在1人住进去之后呢，
都是医师，那么跟医护人员可以进进出出，医师可能伴随的护理人员进去，他进去里面是非常严格管控，更不用说有病患，更不用说一度还传出说他的什么帮佣也要进行什么 COVID-19 的一个检测，通通不是这么一回事，因为他是在处理负压隔离病患的病患，更不用说是昨天回来跟关岛的有关，关岛这个人道的包机回到台湾，昨天我们看到47名的旅客正常的通关入境进行了居家检疫，比较过去不一样，不管是武汉包机，不管从埃及、从英国跟美国，你看到所有的病患，他一 landing 之后所拍到的画面，尤其是像是菲律宾啊、马来西亚等等，全部都是全副武装，而且全副武装都是防护衣，从头到脚都是包得满满的，跟昨天所看到比较不一样，感觉检疫人员在协调这些旅客，他们在办理检疫的相关措施时，他们大部分都是你看到戴防护衣的，本来相对比较没有看到，大部分都是戴着口罩哈。包括了当这些关岛人道医疗包机回到台湾的同时呢，看到他们申请的这手续的过程里头，虽然也有紧急就医，可是他那个氛围跟过去事实上不太一样。总共47名的旅客加13名的机组人员，包括了9名国际医疗专案申请入境者。对台湾来讲，虽然关岛人口不到17万，确诊也有8381例。你注意看哦，这么小小的人口，跟台湾大概只有1个里吧，它的确诊多少？8381例，我们是1/10，我们的确诊是多少？我们是838。今天刚好是838，它的死亡有125例。你可以看到，台湾跟相对其他的国家比较起来，我们都是在做所谓的防止任何的破口。我们的疫调是令大家引以为傲的。所以呢，我请教是何博文。我记得在去年我们在看这次疫情的过程当中，博文特别带我们去看当时差一点爆发院内感染，也是北部一家重要的一个医院，那么北部的这家医院当时引起非常多的病房啦，包括了医护人员，大家的一个如临大敌的过程中，当时又是急诊室哦。来，博文怎么看呢？我觉得台湾对于防疫我们的警觉性非常的高哈。你看，包括美国或日本或马来西亚各个国家，包括美国现在每天的确诊数都10-20万哈。那你看，面对这样的一个情况，台湾今天出现1例这样2例的这个本土案例，而且我们很明确知道，它是在负压隔离病房里面进行这个医疗动作的过程中感染的。那面对才1-2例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我们也丝毫不松懈，立刻全心全意的来针对这个疫情进行防治，全国上下大概乒乒乓乓哈。所以我认为这个部分其实可以归纳为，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防疫真的整个 SOP 是非常的严谨。第二个，其实到现在我们这个进出公共场所那个量体温跟口罩的动作都还在确实的执行哦。我举例来讲，我们现在几乎到每个这个公家单位或者大楼里面，几乎都一定是规定戴个口罩。所以即使假设有什么漏洞或有什么这个防疫的漏洞，就算有这样的状况，也不太容易会造成大规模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群聚感染。为什么？因为我们都做好基本的防护。包括我印象很深刻，我这几天去一栋大楼。因为这几天这个天气比较寒冷，我们穿比较多进去，结果他那个设定你只要进去温度高了，他就哔一声，我想说怎么可能？我身体状况好好的啊！我那个警卫跟我说，来没关系，我们再量一下额温，因为他设定36.8度，他就哔了。所以那个警觉性是高的，所以你现在有时候穿的看修我然后量额温，你可能就会这个温度稍微高一点。但是我觉得这都是好事，表示怎么样？表示我们防疫的这个警觉性都还在。那也因为这样，所以我觉得我们就是叫不来，我们也不用太过的恐慌。但是包括像这个去年我们在这个北部的一间这个大型的算是医疗中心是也发生过这样的状况。当时的状况不是在这个负压隔离病房哦，当时是在急诊室里面哦。那急诊室里面确实后来也发现有这个医护人员感染的，不过因为我们当时做的这个疫调做得非常确实大家也都非常配合，所以大概在1个礼拜左右，整个的疫调，整个的情况完全掌控，该隔离的隔离该这个就诊的就诊。事后也证实，即使是院内发生这样的状况，也没有再往外扩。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对我们的防疫，我们对我们的疫情要谨慎，不要恐慌。好，来，我们连线到高雄，给国会观察基金总姚立明老师。来，姚老师怎么样看国内在北部的这一家医疗院所所发生首例的医师的感染事件？这个目前情势发展，来，姚老师你看到了什么？来，姚老师。
我首先要针对838这位医生啊，我先说两句话，因为，大家好像觉得他是我们现在第一位在院内感染的医师，好像是一个破口。可是我的看法吧，刚好不同啊。虽然今天，陈时中用了2次百密难免一疏啊，好像是觉得这个医生的疏忽。可是我把这个医生当作百战难免一伤。身经百战的战士，难免会有一两个受伤的。换句话说，这些医生在第一线来治疗 COVID-19 的病患，那在所有专门诊治病患的这些医院，如果就算再多的防护，就算再多的这一个自我这保护，总是难免会有一些会受到感染。这他们是第一线最容易接触病毒，也是最容易受到感染的人。所以今天有这么一例被病患感染到，这是预料，也可以说是难免的。所以我甚至于认为这个医师可以说是一个作战英雄一样的。他受到感染，因为他已经长期的来医治病患，所以我们对他应该是要多加油打气，而不认为他是好像我们第一例的医师，受到感染好像是一个破口，对他难免有所维持。我想这是不对的。第二点就是说，对于现在这一次的这一个医师的感染，对于防疫指挥中心来讲，可以说是一个突击战。忽然发生的，但是我个人觉得疫情指挥中心的反应，从记者会，从昨天到今天来看，应该是非常良好的。举例来讲，第一，他们先控制院内，再追社区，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顺序。是，先控制院内，所以刚才一再讲，媒体昨天一再传急诊室如何，急诊室如何，是因为他们先没有病床的急诊室24个病人，先往院外送，也就是移到别的医院，让急诊室的病人不会再受到任何一点的感染的风险。那然后再对于当时感染的医生那个楼层，那1楼就一层楼完全清空，然后有一个专门放高风险的这个病人。然后其他全院加以消毒，我个人觉得这个控制院内的动作效率非常高，可以达到禁止院内再继续群聚感染的可能性，应该降到最低，几乎是0了。所以我个人觉得这是第一个可以欣慰的，也就是因为医护人员都在医院里面，当然那个护理师是他的女朋友，是属于社区感染。这个医生在院内再继续群聚感染的可能性，先把它降到0。我个人觉得这是不但不需要加以封院，也不必再担心这个医院会对外继续感染其他这个去看病的病人也好，或等等的。所以他现在其他的门诊还有继续，这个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措施。然后再接下来追社区，是838的。这个路径已经大致出来了，839的路径还要再具体化。那这个社区，我相信都在第一时间之内，不管是被确认的百货公司也好，确认的这个五金行也好，确认的咖啡店也好，大概都自我消毒，而且都停止，都休业。我相信台湾的社区自我防护的这个意识非常的强。当有这种医师的足迹确诊者的这个足迹已经被确认以后，我相信各社区都会做出更强大的一个防卫的措施。所以我觉得社区的群聚应该也是风险降到最低了。所以既然院内的群聚风险已经几乎是0，然后社区的风险再把它这个压制到最低，我相信大家就不必更多的恐慌。换句话说，不但不会像当年 SARS 一样的有封院的可能性，更何况
这一个社区的感染，大概也不会再继续往下扩展。然后在所有现在第一线被匡列的有可能必须要居家隔离或者自主健康管理的人，已经大概都已经列出来，而且列了400-500人。我觉得这一个事件所产生的危险性应该已经控制到一定的范围。所以虽然这是第1例的医师受到病毒的感染在院内，可是我觉得因为指挥中心反应非常快速，而且处置也非常得当，所以我觉得危机应该算是过去，不必要社会大众不必要特别去渲染它，说好像这个我们将爆发冬天的这一个大规模的社区群聚感染。我相信是不会的。好，更多的问题会跟姚老师请教。来，我请教是林医师哈，的确，在这个院内群聚感染的危机真的解除了吗？但是因为这名医师他传染给他的女友，但女友本身又是一个护理师，那这个女友本身有在变成这个社区传播，她去过了非常多的地方，足迹现在还在匡列当中。那其中包括了在这一次事件里头，她匡列的464人一采阴性，其中还有39名的医护人员要居家检疫、居家隔离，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尤其是这一名医师。他是因为处理一个重症的 COVID-19， 大家想知道的是他的病源一定是来自于这个病患吗？今天张尚纯医师说未必哦。来，你怎么看这样发展？我们还是比较倾向说，如果你勾得到来源，我们就不担心。好，那当然，因为他照顾的是 COVID-19 的病患，而且我们讲他是进负压隔离室去出来的。那基本上来讲，进负压隔离室你要穿的防护衣，出来的脱掉等等程序都要照标准。这个医院它其实收治了到现在有160几例的 COVID-19 的个案，也就是说，它几乎是全台湾收治这样病患几乎是最多的一家医院。所以去照顾的医疗人员都不是生手，他都是照着标准程序，那是他日常的生活。也就是说，像刚刚姚老师讲的，我真的非常感动他所说的，因为这个过程中你是每天都在照顾这样的病人的过程里面，你所有尽量能做的小心，你可能还是会有一定程度的风险，但这个风险已经是能降到最低又再低了。那所以说，会不会发生院内继续的群聚？我个人认为不太可能哦，因为我们整个从台湾在去年疫情到现在，大家都很清楚知道在院内的防疫怎么处理。比方刚刚何博文我们主委讲到说，去年还有在急诊室的，好，那急诊室那个个案呢，其实他在急诊室停留的过程中，他基本上他传染到的这个护理人员，我记得他在急诊室是没有传染到护理人员，他只有传染到一个清洁人员，他可能收垃圾等等。他进到病房之后，因为比较近的接触的治疗，而且那个过程大家知道，他在病房不是负压隔离病房，因为那时候不知道他是 COVID-19， 所以他传染到了某些护理师，还有他的所谓的照顾者，好，照顾者的接触者。也就是说，在那个案件之后，所有的医院的标准程序就是在尽量把所有的传染途径都阻断。假设你今天照顾的是一个未知来源的感染者，你也会阻断在照顾者这个程度，而不会继续下去。好，那在医院的工作里面包含口罩，像我一直强调说，我们非常感谢口罩国家队，还有感谢我们第一时间就把所有的防护用具。能够先留给医疗人员先留。我现在抽屉里面都是口罩，因为每个月都会发口罩给我们，这是我们基本的防护用具。也就是今年的状况，说去年这一次 COVID-19 的状况跟 SARS 当年有个非常非常大的差别。第一，我们有几个很大的差别。第一，我们非常清楚知道国家在做什么事。第二个，医疗人员有非常明确的防护用具，而不用去省着用。你省着用就是很大的风险。那第三个事情，整个在一开始的警觉，然后每个医院我们已经演练了17年，一旦国家内部有疫情的时候，你要怎么处理？所以这个部分我是说，在医院里面，我会认为继续你再验到更多阳性的几率应该非常的低。那社区我刚刚就说了，其实医疗人员的生活非常的单纯，所以社区要感染出去的几率也不高。那我们不断强调，为什么要请每个人都戴口罩？就是假设你一不小心，你真的跟某一个感染者，像之前我们在所谓机师那个案子，不是有一个是在外面的工作者，那个女生，你会发现她4周人都没有受感染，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戴了口罩，尽量避免跟别人的近距离接触。所以台湾防疫防到现在，有一些人说，哎呀，你们就是隐匿啦。你想想看。
这个疾病的传染力这么的高，医师已经尽到所有防护的情况之下，这么多例800多例以来，还是有一个医疗人员在这个照顾过程中受到感染，你就知道这个病毒传染力是很强的。这么强的传染力，你怎么可能社区如果有疫情，你可以隐匿得掉？那是不可能的事情。而所以回过头来，不是台湾人特别身强体壮，而是我们每个人都很团结的把该有的防护给做到。这是一个我觉得大家对于这个案子不用紧张。那我也认为现在看到大家到目前的反应来讲，大家都认为可以照常日常生活，而医疗人员这边可能短期会有点压力。那像刚刚讲的，那医疗人员这边是特别谨慎。前面我常常讲过，医疗人员如果是出国回来，我们除了14天的这个隔离之外，我们7天自主健康管理也要非常谨慎的。我们只要有症状都要通报。所以医护人员也14+7就是医疗人员的14+7，那个7甚至会要求你要很明确的处理。那所以现在这一次匡列出来的这些这两位医护的同事，为什么会出现人力上暂时的短缺？就是有一些医护是被强制现在要必须隔离，因为他接触的是病人。即使我们都知道大家会做到完全应该很完整的防护。是我们现在就来看这些站在前线的防疫人员，因为直接跟这种无形杀手跟病毒直接对决的结果，他们是暴露在最高的风险，而这些人员又是被迫站上第一线，他们所承担的风险有多高，你难以想象。我们就听听看，在今天在 CDC 由这个前台大医院的院长呢张善纯教授、张善纯医师来谈到这一名台湾首例的医师，他在帮这个重症 COVID-19 的患者在插管的过程当中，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遇到什么状况？照道理医师一定是全副武装，为什么还是染疫呢？来听听看张善纯医师他怎么说。大家都很关切，他是不是在插管的时候发生？不过这家医院在执行插管的时候是由麻醉专科医师进行去插管，不是这一位医师在进行插管。那这一位医师有在旁边帮忙哦，所以基本上并不完全担心说是他在执行插管的动作当中所造成的问题哦。那执行插管当然还是有我们的全套的防护装备在进行，就是全套防护装备下，基本上在里面做任何的医疗照护、执行任何的医疗处置，基本上只要你做的动作正确的话，其实都是没有问题的。病情都是轻微的啦，那 CT 值是比较低的，就是感染的初期。10几啦，都是15。好，插管的过程中会面临这么高的一个危险，是不是？我听听看好不好？我请各位，包括了在今天有于将军，包括林医师，包括赖怡中老师，以及现在呢，在这个触碰的大现场，这是赵玉绍老师，他带我们去了解啊，台湾出现了从765这个纽西兰机师，那么感染这个广达集团的广明光电这名女子之后呢，我们说长达235天的本土案例是挂零，突然之间已经是破功了。可从765之后，我们再度出现一个本土案例，就是北部这一家那么专责医院这30多岁的这个男性的医师再度成为我们本土的确诊案例。不过呢，相当令人感到遗憾的是，他是站在前线，在照顾这些重症病患 COVID-19 呢，不小心染疫了。你知道这些医护人员承担什么样的一个风险吗？我下面这是台湾战役全纪录，就是我们跟 Discovery 进行合作，我们在拍摄全台湾这些防疫人员站上第一线人员时，我们特别走访了，刚好也是北部的这一家医院，他专访了这几位护理师站上第一线，尤其是面临到可能重症病患插管时，尤其可能面临到全副武装，回到家中有年幼的孩子，可能又有年长的爸爸妈妈，怎么办呢？还是不要回家吗？当孩子问到说：“妈妈，你做的工作是不是可能会死掉？”你觉得这护理人员面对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危机、什么样的挣扎呢？来听听看这些护理人员站上第一线所面临的状况。来看这个大现场。因为我们一开始是戴面罩，因为面罩的防护范围比较大。对你单纯护目镜，一开始我们不想要，如果确诊病人，我不希望他们戴需要重新消毒的，因为消毒要时间，还有消毒的完不完整。对，但是后来因为起雾的太严重，就是真的照顾重症病人，所以我们后来才，院方也很支持我们全面买比较高级的护目镜，对，看能不能改善起雾的问题。因为其实
重症病人一趟进去，我可能就是半小时、1小时、2小时，对。那我进去要做非常多的处置，其实到后面都是雾茫茫一片，对。所以面罩有一些品质没有这么好，没有防雾，没有做这么好的，我们使用上就会有问题。重症病人其实你要想，像台大就是有些病人是放叶克膜，那我们的病人是做器械，这些都是很高难度的动作。不要说什么，就连放置一般中心镜脉导管，其实都是一个很高难度的挑战。你要想，你几乎是看不清楚，你的手套是比平常多2、3层，根本所有手感都没有，然后在里面打。其实我自己进去打针也觉得，那手感都没有。但是所有的医生就是没有第二句话，抠了就来就上。然后像我们做器械是那个血是直接这样喷在脸上，对。所有团队我没有遇过一个医师或者是我们的护理师说不，我不要进去，我没有办法，我做不到，没有。尽管我们就是，其实你刚才有看到，我们其实是害怕的，我们其实是担心的。其实我们后面的家人也都是担心着我们还是就是我们就来，我们上的，没有人说过不。对，这是我觉得让我最感动的地方。前面都是疑似个案，就是感觉有一点心里有点放心都是疑似个案这样，然后突然就是真的有确诊了之后，就是开始会有点担心会不会被传染这样子。那时候还蛮紧张，就是很怕自己哪里没有做好那个防护措施，然后没有消毒好，对，所以那时候穿脱都因为我们脱都有一定的流程，就是脱就会洗手，然后消毒这样子，就是很怕我哪里没有做好，就是污染到我自己，所以我们就下班都会有点不太敢，就是会洗好澡再回家，比较安心这样子。害怕，其实我是害怕传染给孩子，所以那时候我有一度不想回家，我就是想要住在医院。对，可是我回家的时候，孩子跟我说，他就跟我说：“妈妈，我在电视上看到了 SARS， 你现在顾的病人是 SARS 的病人吗？”我就跟他说是，然后他就说：“我说是跟他们一样的。”然后我的孩子就会好像知道说我是处在于很不安全的状态，所以他们也是很担心，所以他才会大哭，然后就跟我说：“我不想你死掉，我要你好好的这样。”然后我会跟他们，就是当下我也是很想告诉他们，其实妈妈也很害怕，可是我不能让他们不安，所以我就会跟他们说：“妈妈一定会保护好自己，我会回来陪着你们长大。”对，然后就是会抱着他们这样，然后让他们安心。对，真是了不起，冒着生命危险，但是还是要跟这个病毒正面对决。这是我们的医护人员。对，我想这个事件也真的让我们体会到，就医护人员在第一线照顾这个确诊者，真的是每天都在面临风险。就好像刚刚讲的，他们真的是我们第一线的战士对他们特别的感谢那我也想补充，其实我们看从林建医师讲到，他们在医院里面这样的一个面对传染病，从 SARS 的一个经验中，已经演练了17年所以他非常的有信心，因为他是医院里面的人我想这个部分其实也提醒大家，其实我们台湾是做对很多件事包含医院在 SARS 之后的一个内部的改革，然后每一年都在演练，包含刚刚讲到口罩跟装备的管制包含边界管理，包含全民的防疫所以前一段时间有一些国际的媒体就是说很随意的说台湾是靠锁国或者是靠运气，甚至我们国内也有人唱和这样的版本的讲法，甚至说没有做什么全民的这个就是说检疫那其实呢，正是我们相关的人员，不管是治理的人跟全民我们是做对100件事才有今天的成果。那所以也请大家珍惜这样成果，每个人都有个小牺牲那我们这一次大家展现全民的镇静，等待指挥中心的消息出来，没有乱猜测我想大家就是如常的继续警备，但是也不要太紧张。是，来林医师，像负压隔离病房，它的目的就是让这个病毒比较不容易逸散到外面，而且它那个负压隔离之外出来的门是还有2道，就尽量让这个病毒不要出来。
进去在照顾病人的过程中，全套的防护衣在穿脱是都要受训练的。但是我们也必须承认，没有错，你的病人他在给你治疗的过程，尤其假设需要插管，这个过程中病人是不可能戴着口罩的。那当病人没有办法戴着口罩的时候，他的唾液或者是在这个治疗过程喷出来的这些液体，在医师的所谓肚脐以上到胸腔上面这个部分，是我们讲的高度受到污染的地区。那这个每一个医疗人员在他离开这个负压隔离病房脱这个隔离衣的过程，就要非常非常的小心。那这个专业的这些医疗人员都经过反复的演练，那我们只能讲说，反复演练的过程，我们还是不敢医院医生不会跟你讲100%，我们会知道有那0.01%一定程度的风险。在我进行纪录片拍摄的过程当中，我也曾经试着去体会一下医护人员他们在执行他们的任务的过程中的穿戴的一个情形啊。所谓的全副武装，从脚到头，要去透过了护目镜，透过了 N95 的口罩，尤其是 N95 口罩，跟我穿上这个防护衣，而且防护衣是穿上2层之后，我又戴上手套。我穿完之后，我都觉得我呼吸好困难哦，我非常的不舒服。那你看我如果已经要进入到病房中，我非常不舒服，我没有办法拿下来啊，怎么办？而且我的任务可能进到病房之后才刚刚开始，所以你看到这医护人员所承受的心理压力有多么大。